盐和芥末都不得了了，还给我加这么多醋，你是有多恨我？天天被你揍，老虎不发威，你当我是病猫啊？老公，吃饭了。媳妇儿，快吃饭吧，今天我做你爱吃的玉米面条。呀，还有爱吃的鸡蛋，我吃饭，吃，还给我吃大手。苦苦跟着你15年，为这个家操碎了心，换来的却是你这样的对待。媳妇儿，你爱吃鸡蛋，你快点吃呗。好，你给我等着，看我今天咋收拾你。得了道的小神仙，就几个鸡蛋，你咋吃的吗？真让人着急。演过立正间，频道我通晓天文地理，上下这5000年，拜过三清祖，别过媳妇儿，了龙你快吃面条吧，要不我养了该不吃了。小到我总这到底是哪种吗？不熟啊，我尝尝。修行在我今天就慢慢地地间，来到贵宝地，都别叫我。